小橘子啊，大清早的又来洗头来了。跟小哥哥可亲了，今天。你也上来啦？这你还让人睡吗？你们？干嘛呀？要按摩呀？橘子，人家洗过头了，那老板，小哥哥当小宝宝一样，见小猫也是舔啊舔啊舔啊。就你俩玩吧，别给人家舔了，小猫也舔，这操心的命啊，这是个。不让舔还强迫舔啊！哎回来还必须舔。小橘子适合当一个暖爸。哎呀，轻点儿，野蛮的，轻轻的嘛，你俩小呢，那给人舔毛的声音。小宝宝一动都不敢动，睡着啦！快跑，快跑！嘿嘿，玩上了。这大清早的，给这个洗洗，给那个洗洗，还给自己洗洗。橘子啊，你这勤快呢！小大宝，才6点多钟，自己也给自己舔舔。